世界万行代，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仁。那么大家呢，一直拢关注着台南有88粒庆子的代志，慢慢啊，这案情呢会出团，互大家来知影。但是这牵涉着另外一件代志，就是太阳能供电，会使讲本底是真清气，是安怎哪会舞出了庆子？到底是啥人无咧好好啊做代志？利益，敢讲这就是传播这两字。政府是要因安怎来修正，互咱供电会让真正光明正大做落去。首先，小介现场的来宾，头一位是咱民进党台南市议员李宗翰。主持人好，我是台南市议员李宗翰，甲乡亲们好。那么第二位，七股监督供电青年联盟的成员新延武。好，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七股监督供电青年联盟的新延武。那么第三位是地球公民基金会主任蔡惠纯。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首先呢，观众朋友呢无一定拢知影讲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代志。咱来看台南的客家88粒庆子的这个案件，幕后的主谋者就是客家真出名的自济宫的董事长王文忠。那么检方表示，王文忠啊，北去过中国2摆，涉嫌提供饭店的房间，要互庆案的主嫌来遮，又搁赞助生活所费等等，所以检方啊，会得甲这个准备要出境的王文忠嘛拘提到案，嘛已经甲这个王文忠呢收押起来。88粒庆子的庆记啊，拍出了台南客家这个客家的知名度，本地是咧饲鱼啊，是鱼窟啊。那么这个农业小镇呢，转变做供电呢，有通大家来趁钱的所在。到底供电再生能源的利益有偌大？那么到底来看卖。甲警方斗阵翕相，伫地方是真活跃。担任客家百年大表自济宫董事长的王文忠，25遭到检方来收押，因为伊就是客家88枪枪击案幕后的主使者。王姓共犯涉嫌刑法第164条第1项之常例人犯、枪炮弹药当械管制条例及刑法第305条恐吓罪嫌，犯罪嫌疑重大。枪击案主嫌亲手顶个月25对厦门押送返来台湾，检方调查发现，王文忠办2摆到中国，提供酒店予主嫌红久伟米大，也资助生活费，伊个手机才互伊联络，并且想要出境去香港。你是该具体依照稳重连环恐吓罪罪嫌，申请关押禁见核准。消息一出来了后，地方感觉惊一个。人拢好，啊，所以一寡大家拢下面做朋友。立场甲地方民意代表认为，王文忠平常时热心公益，甲国民党、民进党拢搞好，可能受人指头才出手斗相共。央国民进党民意代表讲，王文忠是统促党成员，进前捌做马英九这国民党联署的协员会会长。去年下两届参选台南市长时也斗相共有票，国民党已经互社会一个交代。过去这段时间以来，国民党一直指责民进党是黑金，那现在主嫌出来了，国民党怎么说？陪着我去拉票，是因为反映学甲人对于光电被官商勾结，牺牲了他们居住正义的愤怒。88枪枪击案对案发到即阵，乌金乌青这疑问牵涉真侪人，即阵已经收押总共7名共犯，主嫌红龟张家高执行9年有期徒刑。检方表示，继续调查是不是也有相关的共犯。记者综合报道。我要先甲观众朋友来说明吼，咱无要针对着这个个案，一直来讨论。这内面所谓的这个问题，其实咱是要来讨论出一个结构性的问题。那么政府或者是供电的业者，或者是地方的这个人事头人，乃至到着咱关心环境还是供电发展的人，要安怎共同来共好？这头一来说明所以我要先请这个议员来讲咱出身是第一选区，是无毋对。咱所在是后壁北河东山新雅另外咸水，咸水咱对客家这件代志，咱地方上的人一般性的看法是啥物？
针对客家这部分，当然大家怀疑讲，到底内底是因为什么内部是经验足大的，影响到咱地方的人事的介入，还是到底是内底发生什么款的代志？是利益咧分袂焦，还是地方的人事咧讨论这个工课的时阵讲啊，迄个因为某米人过身去，所以来重新分配的时阵，抵触到这个情形，所以大家咧讨论，通向拢是按这个方向来讨论。哦，就是讲。这个生态本来是大家分甲真焦全，结果有一个人过身去，那突然间呢，浪碰出来，大家来抢这个浪碰这份，吼，这个来当吼，对这个内面来看吼，咱他也讲，咱无要来讨论这个个案吼，而是讲光电真正利益遮大吗？是，这当甲主持人来做报告。其实大部分伫咱七股客家这个所在，过去若是做稳仔。大部分伊的收入差不多一档的租金是3万块到4万块，毋过若光电的部分，一档的金额会当8到40万块。哦，当然咯。所以全部的渔民朋友就开始紧张起来，因为原本一架档的渔稳差不多是卖500万到600万，哇，即马不得了啊，一翻身啊！迄个凊彩一架档无1000万买袂着，所以土地本身就有利益的交结。到规个咧发展的时阵，到规个营运，到规个咧建设的时阵，其实拢有真侪状况。这是伫海线的部分。其实伫阮后壁区进前新闻嘛有讲到，阮可能继续较好淡薄，一档的租金嘛是爱6万到8万块。毋过因为光电未来嘛是共款30万到40万。花甲30万、40万。对规个利益来讲，其实。对地主也好，对产主也好，对规个业者来好，甚至对于地方人士，伊都来讨论这个案件，拢有可能发生一寡奇奇怪怪的代志。哦，所以他都议员已经点这个地啊，吼，就是内面讲本队哦，不管你这渔区啊是毋是家己的，吼，你可能是共租的，嘛有可能你是渔区啊，你家己是一主，哦，另外这本队才3-4万。结果头啊一冰心，头30-40万，那我一定嘛是会租出去，吼，或者是我你要甲我卖偌济，我甲你划价，是，利益就在遮，要搁较讲到后面，咱的后手搁会讲到，这工程啦，吼，也是讲要来建设的时阵，要像包这个石头，吼，包这个石头，搁有人中间要甲你传真引线，吼，你要见啥人。政府的角色在哪里？咱就等一点一点来讲吼。第是，我来请教到这个怎啊？恁遮吼，你在七股本身，你所听到的，是毋是这个情形？甚至讲，搁较有利的，搁较分家，搁较幼稚的，这手路搁较怪奇的。你讲七股的部分嘛？是。七股的部分，我知影的可能就较无共啊啦，因为阮遐的状况其实是新租户较济，所以我会当讲的就是讲，因为七股诶，像咱进前控制会遐严重，因为七股阮遐差不多渔民啊，7-8成拢新租户较济啦。对啊，阮遐足地土地吼，其实拢外地地主用迄有诶，对啊，所以伫这个过程当中，足侪新租户伊就会烦恼讲，你未来种电了后，我去困啊，我到底敢会当饲？伫这个过程当中，有的所在有的时阵啊，有一寡渔民可能就会用电商安尼洗白的方式爱赶走安尼，所以遐就足侪渔民其实后来就有一寡控制安尼，搁有另外一个问题是讲，因为即摆一种渔区啊，伊当进电的部分其实分3种啦。第一种是叫户外型的渔电共生，伊这种会当做的是4成。对，第二种吼是做时来养殖，时来养殖会当起的电棒啊，会当起到8成。第3种吼是地脉变更啊，伊当起就是全部拢起安尼。所以对一寡渔民来讲，伊上大的问题就是讲，伊要面对着一块渔温地内底会当种着3种的问题。对，这就是即摆所侪种渔民，伊其实毋知即个政策要安怎，无共款的种电的方式，其实对渔民来讲嘛无影响嘛拢无共，因为好迄种迄种种伫外口的迄种电棒种伫外口的话啦，渔民可以当迄种照相，可以当照相的饲，虽然讲有一寡影响啦，但是变成起来养殖的话吼，伊的养殖的方式完全变啦。渔民，阮遐拢的渔民差不多50-60岁算少年啊啦，伊该当转型，都足大的问题啊。伊也是第3种吼，规个种甲满的，伊就可能就袂当去做事啦。这个嘛是有足侪影响的。所以阮遐较侪，第一个部分就是讲，因为足侪拢新租户，新租户这个过程当中，伊就影响诚大。第二个部分吼，无共的款的种电的方式，对因的影响嘛拢无共啦。所以这个所有权的问题，
而且佫有这正电的方式佫无共款。对。观众朋友，你睇，烟雾是真色啊！我甲你小可整理一下吼，有的是种这色来的，就看挂的。对。咱直接安尼讲啊，看挂的。啊，有的是较外面的，你养殖的时阵，你会当出入，你还佫袂影响到。啊，这种半看挂的。对。半看挂的，啊，到底我这50-60岁的人，像阮这将近这60岁的人，咱就可能无迄个相关的知识，讲我这你这太阳能板要偌济，要透一头，无透一头，咱就无相关的这知识，然后来用起，才会来产生个抗争。对。这是七股这目前的情形。上大的问题就是利用迄新组合的权益啦，啊，第二个部分就是量伤济啊啦。因为可能大家观众朋友嘛知影，因为七股其实是即马规个全台湾吼，电棒即马是起上紧，佮起上济的部分啦，一个区运动一个区啦。像即马的状况是吼，七股是要到去年4、5月为止啦，叫台南市的迄种统计啦，已经有差不多1/10的土地面积，拢未来会起电棒啊。规七股即马是差不多11000几公顷。对，啊，即马伊种已经未来会当申请过，会当起电棒的迄种面积吼，差不多有1150公顷啊啦。对，所以就已经1/10啦。啊，搁这啊未加着讲，即马有迄种客的，未来要送申请的。所以未来真正全部拢起起来的话吼，可能我用烦恼讲，可能到未来到1/5的土地面积，拢会变成有电棒起伫顶悬。啊，这嘛是地方唔打渔民的烦恼，社区的迄种居民嘛的烦恼。啊，一寡较关心种的关遐生态啊，关心鸟啊，迄种一寡环保团体嘛的烦恼。对。我听到嘴啊开，已经超2/5未来拢可能啦，即马是确定有1/10啦。啊，未来可能啊，真正拢申請過，會當做的話哈，無一個總量的管制的話，可能未來1/5會有啦。所以可能那日後咱來去七股要來看烏面馬啦，咱可能是這個太陽電棒安尼。閃甲安尼，目睭攏擦起安尼。所以阮遐嘛，足濟一寡迄種做迄種觀光的一寡迄種少年啊，啊無是一寡迄種里長啊，都攏會種講出一下笑虧啦，講以前啊，七股互人知影攏是鹽山啦，啊無就講烏面那堡的故鄉啦。啊未來的話吼，大家人攏曉得七股，就講這是電棒的故鄉安尼啦，對嘛，攏安尼講安尼。這地形地貌啊，這完全的改變吼。所以我要請教到蔡主任吼，咱地球公民的這個立場，吼，起碼到目前為止。要支持像七股安尼發展嘛？阮當然嘛是無支持講，這電棒攏無咧甲管制，啊，就敢若看地較土地較好，較簡單契着，啊，就去遐，這絕對無適合的。因為阮認為講吼，你能源轉型這件代志吼，是真正是愛做。供電嘛是真正愛做，這全世界攏在做。啊，但是呢，咱在做的時陣，愛想着講，這個物件是為着咱更較好的生活。所以社區需要啥物？社區需要的是好的迄個景觀、好的生態、好的農漁業的發展。啊，你光電袂使去甲伊取代這個伊本來想要做的這個代志。應該想講，咱光電要安怎兼這會當結合當做伙。所以我認為講，咱這個問題即馬就是講，咱咧。政府咧塞光電吼，是愛塞無毋對，但是為頂懸安尼塞落來吼，地方的人攏抑閣無想着講，咱的光電跟咱的生活是啥物關係的時陣，上下對話無做伙，啊，企業呢就交入來啊，安尼對地方來講吼，伊會感覺講，這侵門踏戶啊，所以吼就會抗爭。啊，在阮的想法就是講，咱光電要入來社區，上重要，你愛先了解咱這個社區。伊個環境的生態啊，伊個迄個農漁產業遮社區的需求是啥？咱才做伙來想看，那能源轉型到底佇這個社區應該愛偌濟？像七股1/10的土地攏來做光電，這敢是咱社區愛的嗎？這是七股需要的嗎？毋是嘛？所以這應該是愛光電的發展應該愛有足濟資訊的公開，啊，佮公民的參與安尼。這因為。有這個電棒這件代志吼，嘛差不多這幾年吼，但是發展較真緊吼。啊，這個過程當中，頭先蔡主任也講到，講這其實吼，大家會去找較好落手的所在，要申請的較好、較緊、較快吼。但是吼，我一線頂吼，啊，我一個好朋友吼，這王大哥吼，啊，伊嘛是佇台南伊業者，啊，伊
伊就电话当中吼，伊就甲我讲，伊讲伊就唔敢去插即个七股即种大资本的所在。哦，七股就是爱大资本，吼，伊讲哦，伊拢一架栋、两架栋以下，豆豆啊申请。咱来听吼，即个王大哥吼，伊在线顶。王大哥，你在线顶吗？有。嘿，王大哥，你甲咱讲看卖吼，你在即个台南，你咧做即个电帮吼，你是做倒一型的电帮？主持人、观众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好。是。甲大家报告者，阮即马伫台南是做迄种室内型的移电工程。嘿。室内型的移电共生啦，吼。就是伊的面积较小，差不多拢伫家东家南的范围内底啦。是。啊，你在这个嘿，就是整个迄个环境甲区域的影响，是阮认为讲会较无有遐大的影响啦。哈，啊，所以阮建的形态是即种的嘿，大哥，我要请你甲咱讲一下吼，你这当初时要开始做的时阵，吼，你所选择的这个所在，你是因为申请较方便？吼，还是讲你的这个面积，你无法度去到这个七股这种大片的这个面积来竞争，所以你选择到目前你所在这个位置来做。阮初的心态是，政府伊当阵2当前要开始杀迄个余电共生，啊，为最好的，伊的一个口号叫做养殖为主，绿电加值。所以大家就知影讲，养殖是本体，咱袂当放弃养殖的部分。所以阮公司当阵就成立养殖部门。是。阮既然成立养殖部门，就是养殖的部分，我要家己来换。供电的部分，才是电管附加的。哦，所以事实上你还咧市区啊，就对啊啦。对，阮的选地第一优先就是迄个水源的问题。哦。阮既然要养殖，阮就爱经水源较好的。比如讲，阮即马有一个项目伫北门，伊离海岸差不多300米安尼尔，300公尺。是。所以阮扣水就好扣，扣了的水嘛较好。哦。阮就落去按这个方向来选地。王大哥，那像你这种业者敢做？一名咧是渔区啦。目前的状况像咱头头讨论着七股遐的状况是，因为七股遐的土地开发拢是较大片的，比如讲现在拢是100家、200家落去算的。这种的业者就是拢是迄种较大的财团，还是公司，还是外资。因的迄个合作模式，就是因可能找一个养殖的公司，还是原有养殖户，还是在地的一寡渔民来做伙，把这个养殖的部分顾掉。这是一个我知影的方式。是。另外吼，我要请教王大哥吼，你在这个申请的过程、设立的过程当中吼，你有拄到什么困难？我伫这个行业做到5档啊啦。朋友有时啊拢讲笑亏讲哦，光电这个行业是台湾这前10年，甲有的产业甲发展起来，而且即马已经算成熟的产业。是。朋友就甲我笑亏讲，恁二边做哦，最好赚足济。我就甲问讲，你有看过什么行业的流程？走一个流程到真正会当时间，赚100粒银仔以上。100粒银啊！对，各个政府机关审查的流程，赚超过100粒银仔。是。所以你问我安尼，我嘛笑过安尼讲。所以我直接甲你问吼，恁到即马为止，恁回收啊未？阮是一直算投资啊，因为家己要用嘛。我收期的
是阮做起来的意见吼，对一寡别的老板，哈，那希望借这个移动这个机会，甲台湾的迄个经济的技术，朝世界迄种工业化生产的目标来行，产量下甲品质都甲提高。是，所以你眼光看得较远，到目前为止，你还佫记载会调就对啊啦。哦，做辛苦了，做这道的大家拢辛苦。所以你会希望政府单位吼，或者是公部门吼，互你啥物帮助较简省，这流程较简省，还是讲其他这个审查爱真明确，啥物部分啊该改进？全湾电动的一呈现吼，阮爱读一个部门，包括农业、建设、经发局啊，发电的部分都要继续排练。是，这4个同基本的部门。是。然后再来自，比如讲市政府的单位啊，是要区公所，一单安尼送的。那如果要让这个行业较顺利，也是较加速，是当交审查的流程的，当比如讲较破，啊是甚至有法度做单一窗口的概念无？这是阮你思考的代志啦。是。上后尾一个问题吼，大哥，你看到台南安尼发生这个客家这个代志？哈。吼，客家发生这个代志，你认为吼，像恁安尼吼，较规矩吼，啊真光明正大咧做的，这个业者，你占趴数，你家己的心内感觉占这种趴数才有占偌济？以我周边的大同行安尼熟悉起来，我感觉是真侪拢是真正规律做的啦。哎，为什么安尼讲哦？因为比如讲咱去个大的企业集团，就甚至迄个上一柜的公司外资，因拢是拢是照部来的啦。是。我感觉中央可能有一寡无甲顾忌的部分，就是沟通协调。啊。记得咧吼，像阮做的一家两家的迄个室内型旅店，阮影响的区域较少，不过最重要的就是邻里关系。我嘛有拄过讲，阮一个项目要开工，我迄个主机要进场的时阵，哇，我拢炸路啊！就发生炸咯，就是爱出面去合调嘛，爱去解说讲，阮这是要做啥的啊？是毋是出面隔壁啊，拢爱加减走动去泡茶啊？甲人介绍讲，阮而家要做啥物，用一个平台要起啥物啊？以后起起来先做啥物款啊？对周边有啥物影响无？我感觉是一个沟通协调的问题啦。是。啊，其实吼，咱当下所在足单纯的啦，像我家己拢真心力接受地主厝边隔壁、里长伯啊、船长啥，拢是安尼走的，所以一定是爱容忍性足大，爱去包容啦。啊，每一个人的想法拢无共嘛，啊，总是沟通合调，有一个共识，咱甲用共识的方法来做。哎，王大哥。上后尾一个问题啊，你吼对着光电这个行业吼，你还佫有信心吗？全世界拢，我有时啊嘛甲朋友问过，伊手机啊用的电，手机啊做产品愈来愈多，甚至就有一个点较重要哟，即马台湾的电动车。会签到，但伊台电是用这个是少。啊，世界的趋势是拢行绿电嘛，是。所以这个方向是一定要行的。啊，政府家
不管是支持还是无支持，地方支持无支持，我感觉既然这是一个方向，就是努力把问题解决。是，好，感谢洪大哥，你甲咱贡献你家己的这个辛苦的这个经验吼，互咱现场的来宾来咱讨论，感谢。好，谢谢。好，感谢。多谢大家，祝你顺遂，通啊大赚钱。钟汉，你看这个业者吼，其实心声讲啊真真实。也就邻里关系啦，就拄啊要开工就叫人动起来吼。当然是拄啊无注意到，无去安搭好吼。但是即个安搭甲即个地方邻里的关系，就是甲头人甲即个利益结构。但是甲伊讲起来，伊讲大部分后就市的公司、后外国的公司，大家拢照步来。啊，是安怎个发生这样？以恁后壁区，恁后壁区的这情形，你会理解？其实，阮规个区按山线到海线，拢是我的选区，我拄阮迄个选区上看，所以其实大家拢会当了解这个情形。其实嘛是有阮遐的农民朋友落去抗争，因为你为了要建设供电，你得爱真大型的车辆入去，伊爱申请路权，毋过这个道路敢有法度占着遮尔大型的车来入去，所以第一个受损害的就是道路的部分。所以对真侪农民朋友来讲，渔民嘛是。伊规个安尼车经过的时阵，伊迄个产业道路会害去，农业道路嘛会害去，伊就会感觉讲，我伫遮咧种植我头可能伫遐3冬2冬，等你伫遮规个供电做好了，我再来等你收成。我安尼这段时间我补田嘛无，补秧嘛无法度，我收成嘛受到影响，我规个面积拢受到阮遮拢受到损害。甚至嘛有渔民朋友咧讲，因为大车经过，伊咧准迄个咧种到规个鱼拢毋敢食饲料，到后一步嘛有讲迄个，因为你打太阳能，影响到咱日照，所以变做互遐个植物要生长的时阵受到影响，所以来甲厂商要求赔偿。所以其实遮钉塔的关系，咱农民朋友也好，也是咱乡亲朋友也好，对于交通嘛受到影响，产业也受到影响，伊会找到什么人来处理这个问题？伊会找到里长。找着阮议员来讲这厂商他也拢无甲阮协调，他会当安尼。厂商会讲无我去申请路权我嘛这嘛拢有公文无互恁看。结果厂商一个讲法，地方一个讲法，袂顶搭着，安尼就控制起来毋过有当时这会变做一个界端的借口啦。讲你拢无甲阮地方讲好，安尼你互我一个空间，我来帮你处理。有当时问题就是按这个空间开始的。所以这就是问题开始，包括你他所讲的，连道路咱捌想过呢你车辆要入去，路会甲你地歹去。对。这个车辆真重，那我的鱼窟仔内面的鱼会拍青惊，尤其咱就知影马沙湾上惊的就是咧震动对。跳来跳去，惊就惊死。拢毋食饲料。而且个后手这赔偿的问题，要找谁赔？要安怎赔？接下来请教到这个烟雾以恁七个来看，我相信嘛是应该引起了真大的抗争。但是即马大家是赞成的基多，还是反对的基多？主要来讲啦，其实足侪乡亲也是一寡里长个渔民对即马对种电这件代志嘛是较个烦恼啦，应该讲烦恼，因为即马做侪渔民朋友讲，因为你这个政策你电帮下骹饲鱼真正会趁食的话免你政府来送，嘛免你电商来送，我渔民绝对甲你挖过去。咱渔民朋友拢安尼讲，所以阮即马其实阮遮监督供电的青年人民对阮来讲，阮的立场毋是讲反对种电这件代志，我想要讲监督，就是讲这个政策就是咱台湾需要能源的转型啦，所以供电的政策对咱台湾的电是真正是有需要的，所以咱即摆爱想的就是讲，安那发电是真正咱地方的渔民地方的乡亲会当有种个受益的，会当伫这个过程当中是真正会当加电，用个供电这个物件，共同用个一个生存伫咱的故乡安尼啦。所以像他拄仔议员讲的，即摆上大的问题可能有出伫两个啦。第一个物件就是即摆做侪种迄纠纷的部分，其实是拢用个地主无就渔民无就迄种电商咱三方伫遐
遐相答。啊，但是即马即个政策其实是像阮心情像咱拢会用个石板来甲政府诉求，因为即个政府即个供电的政策是咱政府设出来的，但政府伫即个种纠纷的过程当中啊，伊无扮演一个好的第三方，迄种第三方的角色啦，所以就变成讲三方伫遐相答，咱市民啊，咱承租户啦，啊，咱地主咱种业者伫遐相答啊，啊，伫即个过程中，伊迄个游戏规则拢用市场家己讲的算。啊，无一个公家机关来讲安怎做较好，所以迄个纠纷的过程当中，有时阵拢用钱桥嘛，安尼对咱地方来讲，就毋是好的代志安尼。像太多迄种业者，迄种王先生讲的啦，因为绝对做侪种正派的业者，但是嘛有无正派业者，戏面嘛有正派的，嘛无正派。但是即个部分啊，真正要好的过程当中，正派拄就正派拄啊好，啊若无正派拄啊无正派嘛拄啊好。对啊，所以即个过程当中，就真正需要好的政府来做一个好的管理。对，啊，所以第二个部分吼，就是讲咱拄仔讲的，即个参与的部分啦。因为所以你的意思是讲，中央政府在这整个过程当中，伊偷走资，伊缺席，缺席。哦，伊缺席。嘛会当安尼讲，嘛会当安尼讲，因为伊的管理无毋对，但是讲实际上啊，因为这拢是私人的契约啦，所以你私人的契约你免巧哦，市民足侪拢看无迄种法律的迄种迄种契约的部分啦。啊，伊免讲，你著迄种即个种的政策啊，是真正虚假数，你感觉市民啊要做即个政策是真正会当的，你虚假数敢会当互咱的市民。但是我看吼，真侪公部门，我嘛要歹势，我要请教着蔡主任吼，真侪公部门啊讲，哎呦。这我虚业署啊，这个毋是我专门的啊，我干会当许可讲你安怎都安怎，或者是讲我干会当无许可你安怎，但是讲你安怎要来安尼瞧，我咧歹势，这毋是我的专业，这是毋是也是中央政府伊困难的所在？这事实上确实是真正困难啊，因为能源转型吼，毋是干那能源局的代志尔，吼。各个部会拢有关系啦。对吼，能源局啊，这咱自头到尾就无讲到伊呢。系啊，但是毋是能源局尔嘛？因为譬如讲，咱若要做余电共生，这市民上关心的就是讲，这电帮空管的用时敢会当真正用会麻袂，会麻袂，这所以虚假数嘛是真正重要。所以吼，即马我感觉有一个问题就是讲，咱的供电在设置的迄个过程吼，伊拢是依法来设置，像迄厂商讲嘛，咱就是照。法律安尼用，啊，政府嘛是拢讲照法律安尼来审查，啊，结果咧发生遮尔啊侪问题，这就讲到一个代志，就是讲咱目前的法规真正是无够，跟袂着时代。嘿，应该爱来检讨，法规爱来检讨，安怎检讨呢？譬如讲，咱目前的这个程序内面吼，敢若一个资讯公开就做无好啊。足侪市民拢讲啊，人要动工啊，动工进前的说明会，我才知影讲哦，阮隔壁即个渔阮也要来做供电，像安尼资讯公开点数就伤后壁，就应该爱头前就爱做，所以这是法规的所在，就应该爱检讨的所在。啊，你政府爱甲即个代志做好，厂商才会当知影讲哦，我要安怎做，才会当哦，看社区吼讲了好，讲了有好安尼，所以这是一个问题。头一个资讯就爱公开啦吼。嘿，资讯公开，啊，佫有一个就是公民的参与。公民参与就是讲你，因为上了解咱即个社区需要啥物物件，就是在地人，嘿，在地人啊。但是你到迄个人要，迄个电棒要来起啊，才来甲大家接触再来讲我电棒要安怎起，安尼拢伤慢啊，嘿。所以吼，公民的参与就是讲，咱社区爱，互社区有一个机会。有一个迄个机制，互伊会当社区来想讲，阮遮个所在，若总讲有要用供电吼，到底是要安怎用？啊，工厂商之间安怎来讲即件代志？集体对集体啦，唔通个人对个人啦。因为个人对个人，咱咧歹人拄着歹人，两个拄啊斗一档。吼，咱也知影讲，其实吼，台南市政府其实是骹手真猛吼，伊核准的即个量是真大吼，尤其7股吼。那7股就未来的总目标吼，是全国的这个供电内面的1/6的，吼，这真大笔的这个目数吼，这个目数内面，台南市政府，我咧看这个资料内面，台南市政府是核准啊真紧的，吼，伊真紧，但是伊这个过程当中，我相信。像他多咱这个业者吼，这王大哥也讲后来等100几个因啦，嘛是有种情形。啊，到底这改善这流程，像他多蔡主任嘛讲，政府到底是
地方政府，是台南市政府，还是中央，还是应该因为纷纷做座位啊，到底是能源局来做庄，还是其他？你家己认为咧？其实这会当甲主持人报告，因为咱台南即马因为台积电的进驻吼，规个厂商百业兴隆啊，影响到的其实咱来提供真侪绿电互伊。所以其实为着咱的产业，咱嘛希望讲地方会当配合，啊，毋过配合毋是无限度的配合，是伫地方会当同意的情形下来做即个配合。啊，要安怎互地方会当理解？亲像咱拄则咱的主任有咧讲，也是伫咱地方的少年朋友有咧讲，伊爱知影讲到底要安怎进行遮的物件，啊，进行了对咱地方产生什么款的影响？啊，这边安怎铺排咧？中央甲地方。啊，而且啊，佫有爱公民参与，我想到就头壳大呢。其实上理想的，就是由咱区公所来处理这项工作，这上事实。亲像阮拄则有讲到，道路会受到影响，渔业会受到影响，啊，规个你的农业的收成嘛受到影响。厂商卖先去直接着地方的头人，还是个人，你就直接等伊去区公所，区公所来统一。来做处理，意思是应该讲，伊要有一个保证金的制度，亲像阮东山遐有一个弹药库，大家会刚刚讲迄反感嘛，啊，所以伊就用这个保证金，也是一个地方回馈金的概念。你地方有啥物需求，恁甲阮讲，啊，亲像光电，我道路甲你顺着，你毋免烦恼，我一包钱投伫公所遮，绝对甲你维修较好。啊，渔业也顺着，我请公所照算互你，农业也顺着。赶快由公所来处理，这就变做一个沟通的平台，而且毋是伫遐头来暗去，大家拢碰上台面，你偌济算偌济，咱厂商啊方便做工课，咱的农民朋友嘛知影这到底发生什么款的情形。是，因为你讲有赞成，譬如讲啊7个的区公所来做这个角色，啊来统合，在你的这个经验，感觉适当无？应该来讲，这个政策啦，因为伊嘛是一个中央的政策，所以区公所也要真正敲规个区的代志啊，其实较难啊，因为足侪种个政策的工具啊，其实是伫中央机关啊，台南市政府足侪部分哦，可能都做审查较侪，对，所以也要讲到这个问题，话其实爱分两个部分啊。第一个部分是因为像即马正电的啊，我像讲阮7个伊的量遐侪，伊其实影响的是咱规个区的空间的计划，所以像即马阮这个量啊，影响到阮无包含到迄种个产业的部分啦、文化啦、啊社区啊、啊无到迄种观光啊、生态的部分啊，伊是一个迄种整合的迄种空间，因为光电伊是复合利用的，所以咱政府伊对咱规个7个这个区啊，伊的区域的迄种空间的计划是安怎？你较会知影讲？到一个所在写做啥物款的光电？哇，按这个区公所人力资源够唔够？区公所这件代志较难。啊，第二个部分吼，咱头拄仔讲到一个是物件是这个产业，因为产业啦，因为咱即马拢讲能源局啦，因为拢讲你啊，咱讲余电共生啊，还是讲种正电这个部分啊，拢来认准的是这个是能源的政策。但是像讲哦，咱即马咧这个余电共生啊，全国哦。差不多有一万家诶，种气温啊，已经讲会当正电啊。啊，这其实对咱全国诶，种气温、养殖的产业，其实是足大诶问题啦。你种诶鱼仔甲迄种鱼仔业者啊，啊你加工厂啊，啊你迄种消费者未来买着啥物款的鱼啊，这是拢有一个影响诶。所以对阮来讲，阮在地渔民啊，希望诶是讲。你能源叫你要正电无毋对，会当好。啊，你渔业署，你渔业政策要安怎？你要讲你遮拢要，阮遮渔区头拢要正电会当啊。啊，你要啊补偿阮的种渔民的迄种要啊转型嘛。啊，迄种你即个未来迄个种阮遮。而且还有消费者食了安全袂？对，这拢爱小做伙，所以两个部分啊，空间的政策啊，加迄种产业政策拢爱架做伙，还当。你安尼讲起来，毋那是区公所的角色，嘛毋是市长的角色，迄应该是政府委员的代志咯。对。主任，你感觉？我感觉吼，能源转型这件代志吼，咱所有的人拢有责任啊，但是这个责任吼是共同。但是有差别的责任。你讲所有人，就包括阮住伫台北的，嘛是啊，因为咱爱用电啊，咱袂使讲咱用电啊，结果迄供电的啥物问题，拢7个恁家己去想办法。哦，大家观众朋友吼，咱看这集就是爱大家爱自我觉察，咱每一个公民拢有这个责任啦，吼，尤其吼，这是地球的代志，甚至吼，这拖搬渣啦。2030年啦，对着多样性的这检查，咱讲叫世界抽水呢，这每一个人拢影响到。嘿，啊，所以每一个人拢有共款的拢有这个责任，但是这个责任吼有差别啦。
就是中央政府的责任、地方政府的责任、企业的责任、社区的责任、个人的责任，拢是无啥共款的。在我来想吼，我感觉咱的供电若要推出去吼，有2条路啊，一条就是由下而上，为咱社区、为咱每个人安尼开始做起来；另外一条就是由上而下，就是即马政府在做的代志，由上而下。政府讲哦，我想要来7股遮来做供电，啊，业者就拢去。但是这条路吼爱做无毋对，但是伊爱有一个前提，就是爱做好迄资讯公开跟公民参与这个程序爱。你认为公民参与上好的形式是啥物？像因安尼吼，这青年联名吼，踮遐撇咧吼，其实踮咧真危险的吼。咱坦白讲啦吼，当时踮咧地方走动吼，你少年囡仔这毋讲囝安全拄安全吼，当时。合理的适当的这个公民参与是都这种机制，因为伊嘛讲，我是公民，恁兜也无咧政电啊，你是咧参与啥物？但是伊讲，我人有责啊，我也要参与，是要安怎来铺排？我感觉，若阵讲要减少遐迄个下骹暗盘的代志吼，上重要一件代志就是咱所有的代志拢尽量公开，提早公开，安尼大家人做伙来监督。安尼上好，迄个我感觉上好的迄个公民参与的上理想的吼，就是为咱的社区家己来讲，咱需要啥物款的社区，然后咱的社区内面的供电要需要安怎，要做啥物款，社区来决定，社区来决定讲，阮要安怎啥物款的能源转型，你政府爱来甲我斗安怎斗相共，你的地方政府也是你的厂商会当。来帮阮社区做啥物代志，安尼是上好的。所以这种的参与，毋是讲开一个说明会大家去讲我的意见安尼尔，毋是直接是真正来想讲咱要安怎做想讲咱的社区要安怎，再来想讲要安怎做，要安怎做了后咧，因为迄个卖电吼卖电是有收益的嘛，这个收益要安怎分配，是要用在咱社区的生态环境的维护。是咱防疫险的迄个代志，是头拄议员有讲到，譬如讲这道路的问题要安怎处理，这会当拢来讨论。安尼这件代志才会跟咱所有人拢有关系。这是为社区由下而上，要社区要来做这件代志吼，其实无介简单啦。是啊，我咧想讲，若是农村所在、草地所在，尤其以咱后壁区来讲，无米落，拢是60、70岁以上的。农民啊，你要叫伊社区参与，是要参与。咱毋是讲看袂起伊哦，是伊的生活方式，甲伊的即个出身背景吼，过去的经验，无容易，互伊来完全来参与啦。吼，是毋是安尼？即我毋知，我请议员。无毋对，其实我嘛是会当甲补充一个，咱其实拄则大家拢讲了真好。咱地方公所会当做的，其实就是处理地方的协调工作尔。规个政策落去规划。牵涉到规个中央部会到地方的部会，像咱即摆规个欠水这项物件是按农委会到农粮署规个收紧了后，互咱真侪农民朋友透过收紧的补助来做转型。毋过这规个收紧的制度牵涉到规个产行的规划，我有分做特定农业区、一般农业区、都市计划内的农业区，伊地目内底也有分做伊是水产、旱地还是无食水区。像这要安怎来做正电？你若是伫好产内底来做正电，就无人会当接受。所以我相信过去就是有这个情形，伊甲原本会当好好来做生产的土地，变做是供电的所在，所以变做渔民也好，农民也好，好不容易咱鼓励少年朋友倒来遮做事，结果看到的是收紧更加严重的是，结果看到是咱土地后来种电，变成绝望的。大家一定会烦恼，所以要安怎由咱中央来做规划，把好的土地让出来做粮食，而且咱的好的气温来做继续饲养。即个烟雾讲的这种空间的规划。对。但是空间的规划对烟雾或者是讲蔡主任的看法是讲，你地方爱家己有自觉。一寡想法。你在你来看。你感觉真容易嘛？伊嘛主任嘛讲真无简单呢。我会当讲，这非常的困难，因为牵涉到头一届咱已经听到金额足大的，毋过咱政府对着农业的帮助其实有，毋过敢有对着咱人员遐尔济，就是金额无够遐。所以中央政府未来要甲咱乡村斗相共的所在，就是甲伊的规个配套
土地的价值，家继续提悬，咱规个农产业经验会甲对好起来。对到交咱能源的计数差不多的时阵，我相信着农民朋友会选择来做事，咱少年朋友会当正来照顾咱的时代，这个是一个帮助咱农村的方法。啊，无你若讲要种电，非常简单，因为即马规个中央的政策拢杀遐。重点就是咱未来的政策应该啊引导转来咱规个产业本身内底，引导互伊加工，引导互伊生产，互咱渔民朋友来好趁食，咱的农民朋友未来知影讲伊物件会当安怎卖到一个好的价销。是，因为你是在地七股出身的，你会感觉讲你咧做社区的动员，而且是讲个推设这个物件，就是要互社区有这个自觉，敢有简单？其实七股遐特殊的吼，其实伊毋是第一届抗争啊啦，对，差不多民国7、80年迄阵，都有迄种真有经验啊。嘿，啊无就是迄种迄阵都要起槟榔工业区嘛，啊无国际机场啊，伫遐拢有做想要开发的过程啦。所以后来像咱社区伊种对迄种的公灯这件代志会有遐大的迄种的反对吼，主要就是讲因为遐差不多这20年来吼，咧做的迄种养殖方式是加生态甲做伙，阮遐拢讲生态养殖啊，所以遐阮遐渔民哦，对鸟啊，对乌面lap尾啊，其实足欢迎因来阮的渔民，就感觉哦，阮做的迄种的渔民啊，阮饲的鱼啊，真正对咱生态是足好的，健康的。对，所以头拄仔嘛讲到一件代志，讲吼讲参与这个代志，因为对阮种的遐，阮头拄仔都讲到一件最重要，规个七股啊，即马差不多7、8成的迄种的土地拢划地，拢成做好啦，啊，差不多一半以上的土地吼拢划地，所以像阮遮大家倒来厝的少年仔吼，其实阮吼。少年仔无土地，会当你要讲，你要安那用，你袂当巴肚出喙啦。对，但是是大人讲，都是大人的代志。但是阮烦恼就是讲，因为其实像咱迄种滨海的所在，迄个渔村啊，要有少年仔等已经足难啊。啊，政府嘛一直要杀讲少年仔吼，爱转去渔村啊，转去农村啊。要创新。对。啊，所以但是这个物件过程当中，咱头拄仔讲的1/10了，迄是规个区迄种区域发展的问题啊嘛。你未来阮遮转来，少年仔转来遮是因为想到哦，咱遮的生态啊，咱遮的渔村啊是有一个希望的。但是你未来拢种电种到遐济的话，甲影响着阮的未来。所以阮遮的少年仔想讲，想要讲啊参与这个代志，参与的话，阮才会当来讲，阮对这个所在未来的希望是安怎，才会当有一寡参与。电会当留来无毋对，但是电咩啊种电的部分安那帮助着咱遮的少年仔要去做一寡社区的发展，这个部分嘛要讨论着。啊，无即马讨论着的所在吼，拢是去问行政户啦，啊，先去问地主啦。啊，像讲咱咧做迄种地方发展的吼，可能都拢较歹参与着安尼。对。我讲一个直接的问题，你即马伫七股生活嘛？嘿。你靠啥物食穿？我即马都嘛是拢有咧做，进前拢是接一寡研究案较济啦。对，做研究员，对，所以嘛是做迄种诶台北加台东两边走安尼，两边来走。对。但是我想无一定每一个人有你这个才情，有通啊安尼做研究员，通好来接案嘛。对，是毋是？对。啊，那其他的少年朋友咧？所以阮遐是即摆已经有一寡少年朋友开始烦恼讲，伊未来敢有法度伫地方继续生活落去，所以有的人嘛是开始思考讲，可能敢要转行啊。鱼啊，刚搁较多趁食啦，嘛有一寡烦恼啦。啊无伊也是咧做观光的啊，做迄种咧做主食的啊，伊嘛会讲烦恼讲，遮未来观光客啊、游客啊，敢会愈来愈少，因为大家来七股是想讲要看遐渔村嘛，要看迄个夕阳嘛，啊要看盐山嘛，要看鸟啊嘛。啊未来拢看电帮的话，敢搁有游客会来，这嘛有一寡少年仔烦恼啦。所以确实即马开始有一寡人可能想讲，敢要离开故乡，有这个问题安尼。是。这我要来请教着蔡主任吼，咱有提起讲最好吼爱中央来协调啊，整个吼来整合，啊，佫有一个概念叫做总量管制。这个总量管制吼有两个议题，就是讲其实在外国，咱因对着这个某咪所在，因也认为这生态真重要，伊就会当有限制性来互你发展，但是伊之间啊会当互你来发展讲，你供应你家己村落、你家己部落内面的即个电，其他你袂使。吼，啊，这有适用台南无？有啊，即马就是爱安尼做啊。像讲，因为之前台南嘛是遐有一寡湿地嘛，迄个浪头嘛，啊遐生态足丰富的啊，啊所以吼，较早的迄个伫台南遐做供电的厂商吼，因有承诺吼，讲摕一笔钱。来做这个湿地的栖地维护，互伊的湿地的品质、生态品质够好。嘿，安尼整个七股社区吼，规个社区的整体的生态品质吼，
会当卖安尼降价遐尔紧安尼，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就是讲，即马迄个政府伫咧七股遮咧做渔电共生嘛，渔电共生。伊咧做渔电共生吼，就是有迄个知影讲七股堆吼生态问题较严重，啊，所以伊即马就是讲，伫咧即个生态问题较严重的所在呢，伊敢若互你会当做供电做偌济，做一点啊？已经有开始咧管制，开始想要来做即件代志，伊开始想要来做即件代志，开始想要做，嘿，有即个制度开始规划出来啊，啊，但是吼，伫七股遮还阁爱康地方取得一个共识啊。吼是，因为我咧想，1/10扣掉，你要人要大的所在，甲道路面积，我即是真壮观的吼，这一面安尼海啊。是啊，因为其实吼七股遮毋是干那渔电共生尔，伊阁有别款的迄种光电啊，譬如讲规个土地拢变更，干那做光电，无得饲鱼仔的嘛是有啊，安尼拢总加起来才会遮尔啊济，吼，所以毋是干那渔电共生爱来做总量管制，其他的迄个供电的方式吼，嘛是应该爱来做总量管制。再看咱即个地区的迄个特色吼，来所以这管制。一开始要做这项政策的时候，毋单是口号安尼，真正实际去做调查、去做调整，安尼才有当。无安尼产生即款问题，有一寡问题是无法度来恢复的哦。即马佫有通啊，虚名控制，有的是做落去就一切都脑术啊，拢无去啊吼。上后尾5分钟，我要请3位吼，他拄啊个人拢提出了真侪意见啦吼，要请议员来讲吼。是。以你在所在即个选区，你认为有赞成这总量的管制？是。因为总量的管制到上后尾，管制到上源头的时阵，发现说哇，我承诺的这个供电的这个量煞无够，而且是总量还无够，啊，你认为呢？其实，阮的确实真简单，我确定讲咱的另外发展，交咱的产业应该是平衡的，因为你另外让饲偌济人，其实非常有限，咱无可能规个地区，我后壁区8000几家，其中有5000家来种稻啊，3000迄个规个5000家的农地，3000家来种稻啊。啊，毋过你全部落去种电，会当饲偌规个后壁区的人无？其实嘛非常的困难。啊，毋过咱后壁区种的稻米，会当饲咱全台湾的人。爱安尼就去计算。对，啊，你爱安尼想嘛，就是咱发的电是互全台湾人使用，咱种的米互全台湾人来食。咱今仔佫无时间讲着讲爱馈线的优线的这个问题，这佫产生佫真大。所以核心的问题还是你的能源政策跟你的粮食政策，我们有一个粮食自给率，该来绑架的农电。啊，毋过咱未来要安怎应用即个物件来甲咱的供电加产业做一个平衡，这是上重要的代志。是，来，燕武。其实有加种个议员的迄种个立场就结合的啦，因为像讲即个总量管制的问题吼，伊就分几个迄种个面向啊。第一个部分吼，就是讲产业的部分啦。你的规个区域啊，像阮遐。其实粉叶啊是用迄全台湾产量上济所在，上济粉叶啊，所以你啊用粉叶啊去足济拢去种种电棒的话，甲影响着咱全台湾消费者要买粉叶啊，价小变悬，像即马鸡卵的状况，可能嘛共款嘛。所以你要有一个产业的政策出来。啊，第二部分吼是生态部分，你生态啊起偌济话吼，电棒起偌济话，影响着咱遐后面后尾到底敢会当伫遐生存。这个部分嘛，要有一寡数据出来。啊，第三个部分吼是咱地景的部分啦，因为也规个区域拢真正种电棒好了。我去啊，7个啊，落来地个太阳目镜影响嘛有啦。啊，第四个部分就是讲咱能源的自取率，迄个物件嘛拢爱讨论起来。所以我感觉要讨论总量管制这件代志，对于电方来讲真正足难的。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想要一开始来讲，爱有一个空间的计划，空间的规划，这是政府爱提出数据来甲阮电方讨论讲，你这真正阮需要你遮种偌济电，啊，你用啥物物件来换？你是用用一个物件来换，还是你用生态来换，还是以啥物物件来讨论？这个部分拢需要政府医生做一个研究跟调查，还来甲咱电方讨论，安尼较有一个基础啦，啊无咱拢化价啦。讲到底吼，咱无希望化价，吼，咱来主任。其实头拄仔议员康迄个轩宇讲的吼，我拢真赞成啊吼，就是咱地方爱家己想讲，咱家己需要啥物，不能够由别人来决定啊吼。啊，再来地方政府其实应该爱听到讲，咱地方内面遮尔啊侪区，不管是对一区，伊是需要啥物款的迄个啊，伫个你地方政府是会当家己决定吼。县市的迄个国土计划，就会当来决定讲，我对是啥物款的土地来做能源，啥物款的土地来做，嘿，会当地方政府是会当有这个权力来做这件代志的。啊，
中央政府要做啥呢？头拄仔咱一开始就讲啊，伊的整个的法规的检修爱做嘛，啊，规个台湾的国土的分区调查辨识，这嘛是爱做。啊，搁有上重要就是，我感觉上重要就是跨部会的协调，因为你农业爱发展啊，能源爱发展啊。观光要发展，文化要顾啊，生态要保护啊，这个不同的部会，这其实是爱来协调，袂使讲哦，这能源的代志拢能源局的代志，其他的拢唔免管，唔是安尼。啊，咱为了要达到近邻吼，含这个部会拢有关系。啊，这个部会因要达到近邻嘛，是拢爱有土地啊，啊土地要安怎来协调，这就是中央政府含地方政府爱做的代志。啊，中央政府搁有一个就是，伊爱提供。资源，这资源就是包括咱的科学调查，还是地方的培力。譬如讲，要安怎互地方的传递给少年人做伙来，假青地方创新安尼。嘿，要安怎来讨论，地方要安怎来讨论，这嘛是拢爱培力的，这是中央政府应该提供这个资源。我看爱找一个职务委员。